好，我们之前把肾脏的结构及肾源的结构介绍完毕，而肾源是构造肾脏构造和功能的基本单位，肾脏是拿来制造尿液用的，换句话说，肾源就是肾脏拿来制造尿液的一个结构。那肾源有什么生理功能呢？就是制尿，制造尿液其实分为三个重要的生理步骤，我写在这啊，我自己会喜欢称它叫做制尿三部曲。制造尿液是透过三个生理作用的，叫做制尿三部曲，依序叫过滤作用、再吸收作用及分泌作用。虽然我叫制尿三部曲，它不是过滤后进行再吸收，再吸收后才进行分泌，不是这样子的。过滤先第一步，当过滤结束之后呢，再吸收及分泌同时进行。所以我下面有一个补充，再吸收及分泌作用是同时在这个肾脏的肾源中进行的。好，这三个作用呢，我们略提一下它的名词跟一些基本性质，等一下看图讲会更直接更仔细。过滤作用呢是在丝球体这边进行，也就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肾小体，它是肾丝球和胞嗣囊这个地方进行的，它是不耗能的动作。因为过滤作用是指什么呢？我利用血压把小分子挤出来，这样子的动作所有的微血管都会进行，对吧？因为血管有血压，血压会把小分子挤到组织里，那过多的水分一类挤出来就形成组织液过多，就会造成组织水肿。所以我们必须要有淋巴组织来回收过多的组织液，只要有微血管网就会造成小分子被过滤出来。只是在这边的过滤作用更有效率更强，哦，那我们等一下来讲讲。那所过滤出来的小分子物质当然包含水分啊、盐类啊、氨基酸啊、葡萄糖啊、尿素、尿酸等，它是经由压力差，就是血压，所以它这个运输是不耗能的，不耗 ATP 的，因为它耗的是血压的力量，不用花 ATP。 好，过滤作用不耗能。那等到你终于挤出来之后，我们会把你还要用的东西再吸收回来，把它吸回来。再吸收呢就要看对象了，可能耗能可能不耗能。如果今天你把那个过滤出来的离子、氨基酸、葡萄糖等分子再吸收回身体，就要耗能，就要耗能。而水呢就不用耗能，再吸收水不耗能。所以这边为什么提到耗能或不耗能，要看对象。水分的运输绝对不可能是主动运输，所以水分的吸收绝对不会是耗能的。好，这是再吸收。那当我吸收完之后，你身体还是有一些想要丢掉的东西啊，就透过分泌作用把它分泌到能尿里面，那个分泌作用是耗能量的，是主动运输的。 OK， 那因为我们的课本对于分泌作用描述非常少，所以我们在今日高一我们不太介绍分泌作用，就以前两个作用为主。好，以上文字说明完毕，我们看图说故事吧。我的讲义或者课本上有类似这样子一个图形，这个图形怎么诠释它呢？换一下颜色，就是这是肾动脉，它会分支成褥球小动脉，然后最后就往下这边形成所谓的肾丝球。这个图写丝球体其实就是肾丝球，或叫第一套微血管网。好，那离开之后呢，就由粗球小动脉离开，所以有褥球有粗球，其中褥球小动脉比较宽，粗球小动脉比较窄，这是故意的。入口大出口小，是不是血液就挤在肾丝球里面啊，挤在第一套微血管里面，造成第一套微血管里面的血压会增加。当你血压增加了，就会让小分子物质更容易被过滤出来，所以它的过滤作用会更强，过滤上升，而造成小分子物质被过滤出来。小分子物质过滤到哪里了？往外喷冲出来，就是这个图中画成桃红色的箭头，过滤出来的小分子物质就会被胞嗣囊收集，而汇入性区小管，然后到亨尔斯套，然后到远距小管，也就是汇入了肾小管。好，我们再往前看，前面所介绍这个肾丝球，因为血压的关系，把小分子东西挤出来了。那小分子东西有什么呢？我写在下面，有水分，水分子是小分子吧？还有无机盐，这边写的盐就是无机盐，包含钠、氯啊、镁啊、钙啊、钾等，都叫做无机盐或叫矿物质。除了这两个之外呢，还有单糖、葡萄糖，还有氨基酸，还有我们准备要丢掉的尿素及尿酸，这些含氮的物质，如果它过多了就叫它含氮废物吧。尿素跟尿酸这些都算小分子。好，这些东西呢就被挤出来了，挤出来之后呢就形成氯液，过滤作用形成的液体叫做氯液。
绿翼就进入到圣小馆里面了，绿翼在这边被挤出来就叫绿翼。那这个绿翼进入到圣小馆之后，你看绿翼的成分就知道，诶不对啊，这个绿翼当中有我要排泄的尿素尿酸没错，可是水我还要啊，盐我要啊，葡萄糖氨基酸我更要啊，那怎么办？吸回来，这个动作叫再吸收的作用。所以先经过滤形成绿翼，绿翼就进入肾小管，由胞嗣囊收集汇入肾小管，在肾小管中透过肾小管的管壁细胞把里面要用的物质再吸收回第二套微血管网，那第二套微血管网就会汇入肾静脉，就把这些有用的物质带回心脏，就回到身体了。好，这叫做你要东西吸回来，那有什么呢？我要水，我要盐，我要葡萄糖，我要氨基酸，把它再吸收回来，对不对？再吸收回来，那比较没有被再吸收的就是尿素尿酸，它就留在绿翼中。好，那除了这个绿翼被吸收吸收，水被吸收，这个肾小管里面是不是只剩下尿素尿酸还有少部分的水，少量水，这时候这个液体就可以叫尿液了，就叫尿液。好，把尿素尿酸写好。所以实际上我们形成尿液的动作就是先把血液中的小分子挤到肾小管里，再把你要的东西吸回来。那吸回来还不够，我们身体是不是还有第三个叫做分泌作用，把血液中你不要的物质透过肾小管的管壁细胞主动运输打到肾小管里面，就形成尿液了。所以就是把小分子挤出来，把要的东西拿出来，把不要的东西再丢进去，就形成尿。这样的过程就是尿液形成过程，经由血液过滤成绿液，绿液经由再液收集分泌，就会浓缩成尿液，尿液就排出体外。像这样子的形成尿液的这个机制过程哦，生活中有非常类似的例子。到了期末，导师出来说：“同学们，你们太脏了吧？要过年了，请把抽屉中的垃圾清掉。”就一看可以，哇，果然这个学期塞满垃圾，那个期初的便当啊、饼干啊、没吃完的面包啊、发霉的、卡在那边。零分的成绩单，零分的考卷塞在那边，对不对？一堆塞在那边，蟑螂老鼠想进去都进不去，因为根本没有空间了。你看，哇，真的不行，怎么办？那你要怎么样很快的把你的抽屉清洁干净呢？你就把后面的垃圾桶拉到你的桌子旁边，把桌子举高，抖啊抖啊抖啊，把里面的东西全部撒出来，这就是过滤作用。所有的小分子全部都丢到垃圾桶里面，过滤之后，管你是谁，反正能够被丢出来的、被打抖出来的全部进去。分子够小就被过滤出来了。好，过滤完之后呢，你就把桌子放下，手伸进垃圾桶。哎呀，这个我要，我的手机我也不见了呢。哇，我前男友的情书，我前前男友的情书，我前前前男友的情书。哇塞，这是我重要的攻击呢，战机给它收好，然后有些重要的收回，这叫再吸收。收到一半，哎不对，我摸我口袋啊，我口袋还有不要的饼干屑、不要的纸屑，再拿出来丢到垃圾桶，这叫分泌作用。好，当你倒完、捡完、丢完垃圾桶里面的东西，你就叫它垃圾。就像我经由过滤、经由再就有分泌，剩下的东西叫做尿液。这就是你制造垃圾的过程，或是肾源产生尿液的过程。好，以上就以这个比喻。好，如果大家这个图你了解，我刚刚的比喻你也听得懂，让我们来看看一个更复杂的表达图吧。好，大家准备好了吗？这个图呢比较复杂，可是复杂之外我还要解释一下这个图怎么看。先从结构下手，先用荧光绿好了。好，你看这根管子叫做肾小管，是肾小动脉，它会进入这个小动脉叫做入球小动脉，就是它，然后形成丝球体，不叫肾丝球，我们课本是翻译成肾丝球啦，所以我这边也叫它肾丝球好了。肾丝球，肾丝球呢就会在汇入出球小动脉，出球小动脉呢就往后到了肾小管的外面，形成第二套微血管网，就是这个第二套微血管网，然后最后呢就由肾小静脉回到你的心脏去了。所以现在这个图中我画的红色管道是血液流的管道，而上面画成桃红色的字就是这个血液管道的路径，所以上面表达是血液，上面这个就是血液的成分。好，继续往下，下面这个画成黄色的这个东西是胞嗣囊，接下来就是进军小管，这边是亨尔少，这边是云血管，然后最后汇入集尿管。这个黄色的就是胞嗣囊跟肾小管，文字在这里，下面就代表里面液体的成分。好，所以其实我们的尿液过程形成过程当中，不外乎血液过滤成绿液，绿液跟血液之间很多互动，最后这个绿液就变尿液。好，我们来看看发生什么事。一开始的血液哦，里面会有大分子，大分子有什么？蛋白质或者是血小板、
红血球、白血球这些血球。那我这边表达啊，这个画成黑黑的，就是你不要的小分子；画成绿绿的，就是你要的小分子。血液中有的是好的小分子，有的是你不要的小分子。好，那现在呢，我经由过滤作用放在肾丝球，就过滤出来了。在这边表用绿色箭头表达，这叫过滤作用。一过滤，血液中的水小分子是不是挤出来变成绿液？所以你们看啊，在胞质上这边已经形成绿液了。那血液呢，你会发现体积下降。等一下，体积，这是体积的意思，体积下降了。为什么体积下降？因为很多体积跑到绿液去了，对不对？所以你的血液的体积要下降一点，那不见得体积就跑到绿液中。可是绿液中你会发现大分子过不来，只有水小分子，不论是好的小分子，你要的养分还是你不要的这些物质，都在绿液中。好，接下来发现啊，这边有绿液中，我要耶，就通过后面的肾小管再吸收。那再吸收什么东西呢？绿绿的你要的分子再吸收了，还有再吸收水。所以你看绿液的体积不断的体积下降，不断的体积下降，不断的体积下降，因为你不断的把水再吸收回去，所以结果就是你要的小分子回来了，水也回来了，剩下的这些尿酸、尿酸，就算它的量不变，它的浓度也增加了，对不对？因为当你体积下降，这个动作不就是浓缩吗？你看我这边的点点，这个黑点点就是我不要用的东西，写错，浓缩。它的点点是不是1、2、3、4、5、6、7、8，有八个点点，它的绝对量是不变的耶。可是为什么它的浓度上升？因为它的水被拿走了，体积下降造成浓缩。所以尿液在排出来之前会把水吸回来，让尿的体积下降，里面的尿素、尿酸的浓度上升，这叫尿液浓缩，以免造成水分过度排出，你就浪费水了，水要留下来自己用啊。好的，所以各位请看这边的图，我这边画成蓝色箭头的就是再吸收，再吸收水、盐类，就是无机盐，还有蛋白质，氨基酸、葡萄糖等你要的小分子。那这个绿色箭头叫做分泌，我们在高一没有教。你的第二套微血管当中，还是有一些你不要的物质，经由主动运输从这个血管，第二套微血管经由管壁细胞分泌到你的绿液中。好，所以你看这边这条路径哦，框起来，就是第二套微血管与肾小管之间的互动。肾小管的物质被再吸收回第二套微血管。而第二套微血管的物质被分泌到肾小管中，所以再吸收跟分泌刚好方向是颠倒的，都是第二套微血管跟肾小管之间做物质的交换。当然同时这边的肾小管也提供，这边的第二套微血管也提供这边所需要的养分及氧气，让肾小管的细胞有氧气跟养分可以使用。所以经过第二套微血管后面变成小静脉了，是缺氧血，氧气被用掉了。好的，所以你看我们的尿液形成过程，首先把血液中的物质挤到变成绿液，而绿液就在肾小管跟第二套微血管产生很丰富的互动，包含再吸收及分泌，之后剩下的绿液被浓缩成尿液，而剩下的血液就离开，由肾小静脉汇入肾静脉，离开肾脏回到你体内。你看血液的体积又回升了，而尿液一直被浓缩。好，这个图就表达了如何透过血管和肾小管之间的互动，最后产生浓缩后的尿液。好，请问各位到这边有没有问题？那你就会养分不足。不过应该这样讲，为什么这个人再吸收没办法再吸收回来？通常你的再吸收能力差，你的养分就会不够，你可能在胚胎发育时就活不下来了。好，所以这个问题很好。那以上有关于肾脏制造尿液的过程有没有问题？